这是的嘞，大家好。之前我们学过了五处和五伦的藏语，这一集呢，我们来学四空和四喜的藏语。四空藏语呢叫做东巴喜，东巴喜，东巴是空，喜呢是四，所以东巴喜就是四空。那第一空呢，藏语叫做东巴，东巴，东巴就是空的意思。第二空呢，藏语叫做新度东巴，新度东巴，新度是极其极为的意思，东巴呢是空，所以新度东巴就是极空。第三空的藏语呢是千波东巴，千波东巴，千波是大，东巴呢是空，所以千波东巴就是大空。在一些经论里面呢，会使用东巴千波这个词，东巴是空，千波呢是大，所以东巴千波或者是千波东巴指的都是大空。第四空呢是贪街东巴，贪街东巴，贪街是一切的意思，东巴呢是空，所以贪街东巴就是一切空。雨色呢是光明，所以贪街东巴雨色就是一切空光明。四喜的藏语呢是嘎哇喜，嘎哇喜，嘎哇它当成名词呢就是欢喜欢乐喜乐的意思，如果当成动词就是喜欢爱。喜呢是四，所以嘎哇喜就是四喜。那四喜当中的第一喜呢就叫做嘎哇，嘎哇，嘎哇就是喜。第二喜呢藏语叫做抽嘎，抽嘎，抽是尊胜殊胜的意思，嘎呢是喜，所以抽嘎就是胜喜。第三喜呢叫做 K 嘎， K 嘎， K 是差别特别特殊的意思，嘎呢是喜，所以 K 嘎就是殊喜。第四喜呢是 Lenji Gebi 嘎哇， Lenji Gebi 嘎哇，那简短一点呢是 Lenji Gi 嘎哇， Lenji Gi 嘎哇， Lenji Geba 或者 Lenji 是巨声的意思，嘎哇呢是喜，所以 Lenji Gebi 嘎哇或者是 Lenji Gi 嘎哇就是巨声喜。好，我们来看一段影片。实际是不是就问的怎么了嘛？那嘎哇，懂吗？懂吗？懂不？怎么呢？应该来嘛？那唱啊，谁都懂吧？应该呢，台湾来嘛？那听啊，谁不懂吧？台湾的上那些自然来嘛？那自己这边搞完给懂不是吧？他们就懂不？外省我都想说什么去？从影片当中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四空它的顺次第呢是先东巴空，再来呢是新度东巴极空，再来是千波东巴或者是东巴千波大空，最后呢是贪街东巴或者是贪街东巴为色一切空或者一切空光明。好，我们再来复习一次：东巴喜，东巴喜，东巴，东巴，新度东巴，新度东巴，千波东巴，千波东巴，或者是东巴千波，东巴千波，贪街东巴，贪街东巴，贪街东巴为色，贪街东巴为色，嘎哇喜，嘎哇喜，嘎哇，嘎哇，抽嘎，抽嘎，K嘎， K嘎， Lenji Gebi 嘎哇， Lenji Gebi 嘎哇，或者是 Lenji Gi 嘎哇， Lenji Gi 嘎哇。好，以上就是今天的4分钟藏语教室，谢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一集见，这是的嘞。